好久，就是从他未满18岁，然后到现在他已经20岁了，就是慢慢一起成长的感觉，就是会一直吵架吵架吵架，对。然后那当然还是有很多很美好的时候，就比如说我们现在有养了3只猫咪，对，但他们昨天给我偷吃巧克力，对，我觉得很不美好。好，那就送给他柏林的我的爱人，希望你会喜欢。轻的把我带走到那一段时光，我们曾经有的。等到我一叫不起的时候，在前一刻听到你说爱我。不论过多久，我始终会永远相信。谢谢，谢谢大家。还要 uncle 吗？大家 uncle 吗？uncle。好的，可请加。